叶掉叶子的原因和解决方法。一、缺少光照，长期在阴暗的环境中，植株没办法进行光合作用，这样就会缺少养分，植株就会显得瘦弱，然后出现掉叶子的情况。应及时将金枝玉叶放到光照充足或散射光较好的环境下养护管理。二、浇水过多，长期根系泡在水中，容易导致根系萎缩，无法呼吸，就会出现掉叶子的现象。放到通风较好的环境中，让水分更快的蒸发，严重的需要脱盆处理。金枝玉叶喜旱不耐涝，浇水要干湿交替。